好，接下来我们要来关心到的是俄乌战事哦。这一回俄罗斯它祭出它的无人机大军哦，这个还压垮了乌军的最前面的防线。等一下我们会来关心，尤其现在陷入最大困境的就是红军城失守，正式的进入倒数了。比较奇怪的事情就在此刻，川普竟然在这个时候提出豁免匈牙利，说你可以买俄罗斯的石油了。大家就在看说，是不是川普即将为接下来的下一场双普会来递出橄榄枝呢？对于整体的俄乌战情又会有什么样的影响？今天我们都会一起的来做关心。赶快来看到现在呢，俄乌战场的战场正在快速的倾斜，乌军的防线全面告急。CNN 这样形容，他说现在可以说是乌克兰最黑暗的时刻。为什么呢？因为此刻的俄罗斯，来自于 CNN 的报道，正在发动夜间无人机再加上飞弹的疯狂袭击，让乌克兰的防空系统现在几乎是陷入在全面瘫痪里面了。乌军也做了一个统计，在它的东线战场上哦，它的无人机，俄罗斯的无人机的数量已经是乌军的10倍以上了，而且他们常这个抬头一看哦，空中都是见证者无人机占据，从顿内茨克一直到哈尔科夫、基辅，天天都可以看到爆炸声跟火光，电力设施也都被无人机海炸成了废墟，而这个俄罗斯的无人机来自于哪里呢？事实上，我们可以看到他们透过这种廉价的量产方式啊，使得无人机海战略是相当的成功的。尤其在他们的工厂，可以看到他们已经采用的是模组化的生产线。大概多少钱呢？其实造价也是成本非常的低的，一架见证者无人机造价大概是2万美元，但是如果说乌军啊，你今天想要把这样的无人机打下来，你得花1枚300万美元的防空飞弹，所以可以看到乌军它采用低成本换来的是高杀伤力，而大概月产能呢，无人机可以达到6000架，包括了见证者131，还有这个136跟238等等。那节目一开始要请教委员怎么看了这个俄罗斯靠无人机海战术颠覆了整体的战争的规则，月产能6000架到底靠的是什么？接下来乌克兰怎么办？的确啊，无人机在战场上出现啊，是这一次俄乌战争里面最重要的巨马。它的出现真的彻底的改变了我们对于战场上的认知。对于俄罗斯来运用的话，它有几个优势。第一个，它无人机的产量远比乌克兰大太多了。虽然他们的零组件都来自中国，但是工厂的产量毕竟是有很大的差距。所以无人机被打下来以后要补充的话，俄罗斯补充没有问题，乌克兰补充就很有问题。那第二个啦，俄罗斯的无人机除了以量取胜以外，精准度也高于这个乌克兰的精准度，所以俄罗斯用无人机攻击乌克兰的关键设施，比如发电厂啦、输电设备啦，这个所谓的瓦斯槽啊，然后这个汽油储存槽啊等等，弹药库啦，这精准度几乎是相当的高。那你要防空系统又被瘫痪，因为你动不动你要拦截它的成本都远远高于它无人机的成本啊，所以它根本不怕你拦截，它就像盗货一样，盗一大堆让你打，消耗到你的防空力量。所以乌克兰在这边已经是疲惫了，已经无能所作为了哈。再加上在城镇作战上，俄罗斯发展了一套立体战术，这个也没看过了。我们传统上的早年的城市作战是瓦格纳跑进去这样做特务作战，死伤很重。现在红军城打仗，俄罗斯人根本没有什么死伤。他第一个就派无人机进去侦察，而且侦察的那种精准度非常的高，看这个乌克兰军队的火力点在哪里，人藏身在哪里。然后他根本不需要什么指挥官指挥啊，他的自己的无人机啊，就会自己去调动什么，传给后方。他觉得这个打榴弹炮，我要打榴弹炮；这个要打火箭就打火箭，然后这个打导弹就打导弹，然后这个用滑翔炸弹，它几乎就是一个同时间的，你根本连跑的机会都没有。这个就是什么新型的作战方式？以前都是我们这个听到消息，我赶快跟我的长官我们这个小舰长报告，现在在哪里有个火力点，我们该怎么去把它清除？然后他就报告上级，他7、8告报对上面说好，我们导弹打，人家都跑了。现在不是啊，现在是无人机直接定位，那直接用电讯传过去，那确认是没有错，马上就开。这自动连线都打过去了，所以这个城镇作战已经改变了，而且这个无人机的重点是中高空也可以，中低空也可以，低空也可以作战。
甚至还可以打到坑道里面去。是好，一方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新型的一个作战形态，俄罗斯的这个无人机海作战，那整体影响的包括了在红军城，现在在乌克兰东部地区恐怕陷入到非常严重的困境。有人说这个已经是最后的倒数计时了，在红军城的部分哦，包括了我们可以看到哦，这个来自于乌方的情报说呢，俄军在顿内茨克目前已经集结了17万的兵力，那么兵力比例是高达8:1，包括了可以看到当地每天都是炮声连天。但是呢，现在来自于华盛顿邮报特别做的分析，也警告说，乌克兰必须要立刻的做决定，到底他在红军城这边是要硬撑下去，还是撤退呢？因为撤退的这个拖的时间越久，就会越危险。他甚至说，恐怕重演包括了2023年的这个巴赫姆特悲剧，甚至是2024年的阿夫迪夫卡的崩盘。那么，包括了红军城，它是乌东很重要的交通枢纽，失守的话，乌军整条的补给线就会陷入在全面崩溃，也代表俄罗斯恐怕重启在东线的一个总攻击。舰长怎么看红军城的部分？我本来不想拿红军城的地图，因为红军城几乎95%已经陷落了。那如果说现在拿出来的这个地图的话呢，其实一点用都没有。也就是为什么现在刚刚讲到说，要乌克兰决定你到底要不要撤退，因为这一个问题啊，也就是他们的这一个前行攻势要封口了。一封口，你留在这里面的部队，对不起，这个是155机械化师，你都逃不出来，全部歼灭在里面。因为如果让你们这些人逃出来的话，对于俄罗斯来讲，我还要养你啊，那我直接把你歼灭在那里，你还没有办法去支援别的地方。所以这个是乌克兰现在的战术啊。那而且呢？对不起，俄罗斯现在的战术，而且俄罗斯之前做了一个非常正确的决定啊，也就是我们现在好像没有再听到说哪一个国家提供他任何的防空飞弹，例如说爱国者啊，或者是任何的飞弹给乌克兰。为什么？因为现在俄罗斯之前啊，俄罗斯用他的无人机去袭扰了罗马尼亚，跟袭扰了波兰，然后用他的米格31切进这个爱沙尼亚的领空。现在那个欧盟每一个国家，人人自危啊，是没有人会提供任何的防空飞弹，这个也就是现在最大的问题啊。而且这个问题呢，就是俄罗斯直接加大了使用这个无人机的力度，而且大家认为你无人机嘛，你大概就是10几公里、20公里，不是。我们现在这里看到的，它的无人机也就是见证者136，它可以飞650公里，它大概就是这个样的范围啊。那如果说是我们讲到说见证者238的话，它的距离、它的范围几乎所有的北约统统涵盖在内。而且这里面还有更糟糕的是什么？也就是它各种载台都可以发射。大家以为它一定要固定吗？它反而不固定啊。我们看到这是什么样的载台啊？这个是美国的皮卡 RAM， 那它直接放在上面，而且它不用停下来，行驶中它就发射了。那而且因为行驶中发射，给了它的一个更多的福利，让它能够更快的、更短的那个距离就能够起飞。这个就是我们讲到俄罗斯它的战术的成功。那当然啦，有人讲说没有防空飞弹，刺针啊，刺针拿出来用就对了。对，糟糕的就是刺针。我们刚刚讲这一些，这个见证者啊，它的价格造价就是2万美元嘛。我们来看看刺针有多贵啊。刺针如果以2020年的报价，1枚要11万美元。那也就是说，它以下士来换你的上士啊。那问题是，美国又有多少的刺针呢？那美国要不要为自己留一留呢？那而且我刚刚已经讲了，这一个有关于这一些北约国家，他们大家也想抢啊。那也就是这样的结果，就导致成现在没有人要支援乌克兰，乌克兰只能坐以待毙。
好，现在包括了整个乌克兰哦，这个欧洲国家人人自危，但是在这个时候，川普的态度也是似乎开始出现了一些转向。我们等一下要来看说，是不是川普认为说他想要为下一次的这个双普会来铺路了？等一下请杨老师来带我们看。之所以会这样分析，是因为白宫这时候释出了一个令人震惊的消息，说川普在会晤匈牙利总理奥班之后，他竟然宣布了要豁免匈牙利可以使用俄罗斯的能源制裁达到1年。那么俄罗斯接下来除了可以买包括来自于俄罗斯的这个天然气跟石油之外，还可以跟俄国的能源公司合作，这让乌克兰跟欧洲国家一定会感到非常的震惊的。川普还放话，我很有可能再次会晤普丁，代表双普会可能重启了吗？杨老师怎么看这个川普他这个时候释放出来的讯号？这个时候，匈牙利的总理奥班为什么会到白宫去，还跟川普2个人一起吃了午餐？我个人觉得奥班是来传话的，这代表的普丁告知美国总统川普，川普会要进了，之前我答应你的，不好意思，拖了一下，因为红军城还没有打下来。红军城如果被打下来，陷落了，他就可以有17万到18万的军队转移到其他就是顿涅茨克的这些交战点，那整个顿涅茨克现在可能就会被俄罗斯很快的取得，如果不是月底年底，应该就是明年初。那所以呢，奥班这个时候来就是告诉川普，也就是当初其实在10月15号他们在阿拉斯加会面的和平协议然后说要接下来双普会在布达佩斯举行，那甚至呢3面会谈或者是多边会谈，那时候都记不记得还讨论到，谁要来驻军乌克兰保护？在和平协议签署之后的乌克兰，所以问题都不是在这些问题上，这是不是加入北约啊，是不是中立化啊，这其实都可以讨论。问题就是在普丁认为他在地面战争要取得关键性的胜利，那就是红军城。红军城一旦取得，因为红军城已经包围多久？21个月了。他现在里面60平方公里只剩下2万乌军。外面一圈包围的是17万、18万的俄罗斯军队，而那个口大概只剩下2公里了，而且布满了地雷，对，大概这个所谓的后援也进不来了，所以这个时候要出去也困难。所以当他觉得说这是一个时间点要取得胜利的时候呢，因此他就告诉川普，这个时候你那个线你那个划界应该就很清楚，我就是要顿巴斯。也就是卢甘斯克加上顿涅茨克，卢甘斯克老早就被俄罗斯全部的占领，顿涅茨克就是卡在这几个站点上。那尤其是红军城，那过去因为泽伦斯基这边就是不愿意退让，他觉得其实我还是在守住这些地方。那现在呢，取得了这个可能的胜利，我们不知道什么时候。那川普呢也曾经说，那我给乌克兰就是战斧飞弹，那后来看一看不行，不能真的这样子搞，这搞的话打得这个永无止境。所以川普这个时候为什么要让匈牙利可以买油？当然就给他小费啦。